冬去春来，春暖花开，意想不到，在这个回暖的季节里，还有排队换电池的景象。昨天换了一个，今天一早又来2个。虽然看似是同时来的，但报价的时候谁先确定就先换谁的。2块电池都有备货，价格也差不多。反观昨天的1块的 GL8 电池，就顶今天的2块有余了。长安欧诺一般面包车都可以断电换的，比较方便快捷。新的装好后启动测试，一点即着。你看现在好了吧？换一个电池也就3-5分钟的事情。这辆丰田雷凌也不需要等很久。这么小的启动电池，一看就知道是油电混合的了，比上一代放在后备箱的还要小。怪不得现在的车一代比一代的便宜，原来都在节省材料了。不过这电池也只是用来启动系统而已，不需要启动马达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也是个10来分钟的事情。大哥表示非常满意，爽快付了款。大众捷达教练车在排队，能看出这辆车什么问题了没有？没错，就是刹车异响，原因是刹车片磨没了，这回严重了，碟也伤着了。这就是平时不注意检查保养的结果。先报价后安装，你看新的刹车片有多厚？这个碟都伤成这样了，应该是需要光碟加工的。我也是强烈建议了，无奈教练不接受汽修工的建议。另一边碟的情况稍好一点，不光就不光吧。说好了这种情况刹车片是不做售后的，教练也说了，售后根本不需要，要是坏了再换就得了。这教练真是人间龙凤。接着来福特蒙迪欧换一片车牌托架，这个盖子必须有专用工具才方便拆卸。你看拆装这个牌照看似复杂，实则也是非常简单的，也就3-5分钟的事情。你看现在好了吧？转个土鸡腿的也太容易了吧？真是一单比一单容易。这辆50荣光是来换雨刮片的，毫无悬念，这些工具车全都是要经济实惠又好用的雨刮片。没问题，来到汽修工这里必须得满足你的要求。你看现在好了吧？这几十块的又到手了。午饭就随便一点，本来想拿一块小的，小的拿不动，哎呀，就拿一个大的吧。我们这个叫博昌，这个是榴莲味的，尝一口看看，不错，软绵绵的，里面还有一点猪肉的味道。说错了，应该是腊肉的味道。这个博昌的味道比那个肉夹馍要软糯糯一点，感觉跟面包一样，但是比面包要好吃一点。剩下这块也不要浪费了，吃掉它。吃完午饭，继续来车要求换雨刮片的大哥也是先付款后安装，这回是都不用试了。这几十块赚的没话说了吧？看到这个暗暗的画面，不用猜都知道又到下班的时间了。不过还好，顶都收了，还有客人来买了一支冷却液，根本不用汽修工动手。大哥自行添加，又是轻轻松松几十块到手了。今天就简简单单这几单了，牛赚不到了，土鸡赚了一只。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